我靠，你15个就中了，欢迎新加坡。中。欢迎新加坡，谢谢点亮。欢迎新加哥哥。谢谢点亮。欢迎新加哥哥。中，谢谢小罗的礼物。欢迎新进的朋友，先睡了，好的，晚安哦，晚安小哥哥。晚安，欢迎新进的朋友。这小哥哥好陌生，睡吧，对对，睡吧。谢谢点亮。谢谢点亮。欢迎阿瑞，你鼻子好痒呀。还是叫垃圾堆亲切，好的，快睡吧。谢谢点亮。晚安。为什么这么远？谢谢点亮。欢迎新进的朋友，直播间的可能挺好，直播间可能都没有人了，会有人吗？谢谢点亮。欢迎新进的朋友。谢谢点亮。欢迎新进的朋友。好热。欢迎果冻。
哎呀！再见了。这样看自然多了，没那么挤。这样把头发放下来吗？欢迎新见朋友，能约我不约。欢迎新见朋友。雨后你竟然还在。真的好爱他。欢迎秋风，欢迎新见朋友。怎么办？我到晚上有空给你。喜欢主播点点关注啊！我不是00后，我不是00后，现在。我是97年的，我是97年的。谢谢点点。欢迎大鸟。对啊，我是97的，我是97的老阿姨了。欢迎新加坡，谢谢点亮。97年的老阿姨。